Avia。モバイル周辺機器のトップブランド。金爸爸。首款打开 LINE 零秒开机台。我们现在要去哪？安鸟渔港。干什么？要交车哦。对啊。要交完车。哎、欸。吃海产，好，就当吃。啊，现在不能吃啊。哎、欸，我会带龙虾吃一只呢。哈、啊，哎、欸，要不要吃？要吃。啊，对了，讲正经的，去交完这台车，哈、哦，他有台车给我们，就开了车去买一台公益车。我这台车跑10000而已。是哦，哎呦，今天267，还好啊。还有境外8，比我想象中还少哎。对，我以为这样第一天100多嘛，那、第二天200，我以为第三天就4500。4500。对，因为然后它一定会是一个曲线嘛，到一个最高点，假设到500，它就平行左右，然后就往下滑这样。正常还是这样，还是它框列的很好了，不然就是这样而已、啊。要去供，10天前我在干嘛我都不知道。哎、欸，遇到谁？你看大渊。哇，不会，不会啊。对啊，辛苦了，你也辛苦了。耶、yeah, 哦，我出来巡残领水。哦，巡残水耶。巡残水。我放那个酒的地方淹水。哦，那、啊、你挖水沟啊？哦，来挖水沟。帮忙一下，社区帮忙一下，这样子。赞。OK OK。拜拜。哇，你把酒酒来哦。我来讲，人就是安尼，莫使骑伤过奇怪的车，使用停掉。小看你，你错在哪里？啊，点阅率上升。我点阅率上升，为了这一段而已。为了这一段而已。是啊，你开什么东西？你跟车、啊，我定100啊。啊，我现在是距离最远的三格。看哪里？要不，你要100的方面要哇，现在是三格这里。嗯，好，两格。啊，我现在是哇，旁边不是100，嗯，就是我定速100。啊，现在时速是83，还好啦，这已经很普遍了啦。第一次玩比较好玩。我没有车上没有，我都是人肉。人肉叫做跟踪，不是跟车，是跟踪。对啊，今天我们开的是那个阿迪斯油电车啦，2020年。哇，这新车就是还不错。是用真车位嘞，那个我们约在停车场。看哪，等一下就开始。对啊，我们的车啊，对啊，都分大一点，因为生小朋友坐不下了。嗯，其实今天要空无一物嘞哦，很多人在练车。对啊，哎，我觉得我们把公司搬来这里，嗯，顺便发名片，买车，一天你看几十个来练车，要买个几十台，一天卖个几十台，对不对？这边那个圣海红加放一放就烂掉了。你什么？对，我靠，奖励啊！我那边头都在两边啊，一个人在遐吃麦当劳。现在不能内用，要外带。哦，现在好，假设我现在上厕所，我要去哪里上 ？seven 又不能开。seven 路边。路边又不能随地大小便，你看会被罚钱。会吗？不要被抓到就好。那你就是弄安尼啊，这就行。把海水用咸，不然海水为什么是咸的？大家都集中地，集中。那、啊、等一下去科学园区找供应车。嗯、啊，搞啊！您已到达目的地。去哪呀、啊？Hello， 苏先生，好像叫我自己耶。我先看一下跑多少，21万。这台车，供应车啊？啊，几年的？2001年啊。哦，2001年，对啊，所以它也差不多快21万，对啊，正常了，对啊，哎、欸，这个车我觉得刚稍微我还没注意看，可是我觉得它的外表就是要花比较多钱啊，你自己斟酌一下，对啊，那、啊、看一下引擎，它很顺啊，我问了，他都有在开啊，对啊，啊，顺便看一下，因为这个引擎盖是原本的，表示都前面没有事故过了、嗯，好，所以这样架都是很简单，抹完了嘛，前脚都有换过，还原厂的引擎脚，对啊，哎、嗯欸，这面比较漂亮哎，啊，比较漂亮一点。你看这是什么，你知道吗？是爱的记号、啊，儿童椅。对啊，我刚想，哦，爱的记号是什么？欸、你就是大哥，大哥都穿这样的啊。哎、欸，我现在习惯性让他蹲下来看一下轮胎。哦，16年的14周了，哇，这个后车厢再看一下。哎、欸，你看，这是通病的啊。上一台的这样。这个哦，
有没有？说破掉这个？对啊，太阳晒的啊。耶、yeah, ，好，没怎样。虽然它老了，可是至少没有被撞过。嗯，哎、不错。这个我还没打开过。嗯，我在猜啊，这个门可能有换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为什么？因为前部都很好，只有这一块，嗯，这一块会这样，表示一定的。要、嗯啊、不然为什么这个会这样？给你看暖的。哦，对，暖的，一按就是就暖。我没有骗你吧？哇，厉害哦！经验了，哇！因为刚才就等下那样的，嗯，对吧？对吧？哎、所以我觉得他应该是没有换过这个的，换、过门皮而已。应该是皮而已，对啊，对。因为你如果换过整个门，它是一起烤的，就不会这样了，嗯，对吧？这面状况比较多，对，这边比较多，就用爱用哎，我太上好力扣了，我来练习啊，啊，哎。我们比较堵啦，不能马虎，对不对？对啊，我们要消毒一下。我有，给咱较多，咱家较济嘞。嗯，我家较济。新竹还好吧？新竹吉利。新竹比较少，还没十个。对啊。苏先生有那个捐哪个账号？对啊，有没想好？好，你再记得要跟我说。如果你真的没有，再提供给你。好，我的账号我没有，没有没有，开玩笑。再次感谢哈、苏先生，2001年的 Artist 好、捐做公益车使用。好，现在拱手代替握手嘛。对啊对啊，好，再次谢谢苏先生。回去的话，到时候捐款的项目，到时候他传给我们。谢谢您的爱心，谢谢哦，谢谢谢谢。我先帮泰山消毒一下，好。今天是疫情爆发的第三天，因为时间会误差嘛。嗯，好，啊、走了走了走走吧，现在要回去了，不要乱跑，估计应该也天黑了，对，不要乱跑。嗯，对啊，嗯，好。Avia Mobile 周辺機器的 top brand， 金爸爸，手款打开 LINE 零秒开机台。耶、yeah, 哈、啊，这一台 Artist 我们回来其实放很久了，差不多半年了，终于轮到它了。放太久了，放太久了。对啊，啊，有时间我们就上，有时间上。哎、欸，我现在很厉害，我现在关机关刚，哎，小姐公，哎，你又来了。现在可以撩妹了。上次也是你啊，那对。带、大家看一下哈，好啊啊，这个那时候就有了，这都是太阳晒久了裂掉的，对、吧？啊，哦，这个也是，这个。这个比较简单，这个我会在可能铁丝稍微再喷一下就好了，把它弄黑，这个弄黑的就好了。除非标到的想要全车烤，不然应该不会弄了吧。建议就是哈，既然是做工艺，也不用花那么多钱，就是油跟水处理好就好了，就可以开就好了。好，但是轮胎换新的那是刚刚是更好啊，外表可能就是要做一下。那、里面呢？里面就是这个、其实还行的，这是正常使用痕迹啦，有没有？就是加小块破皮啊那样，哦，格子这个小块小皮。嗯，现在看林奇云。底盘，哎、那上车底盘就是呢，应该看就碎了吧？嗯，看，打开蛮干净，看起来蛮干净啊。打开有没有浮游生物我怎么知道啊？干净的，真的干净的，有没有？哦，可以拿去养鱼了，养鱼不行、啊，这边滑哒哒嘛，有啦，你看啊，来这有雪花挡挡，节气门，摇臂盖垫片，有没有看到？有，里面有漏油，这边应该也有。有啊，嗯，哦，里面很湿哦。上面看起来这个、皮带可能比较老了，可能换一下。有你看到哈？哇，你看它跑道呢，一抓一抓，还是等我闭起来。嗯，行行行，对啊，水水跟它买晒，无外烧。啊，有水箱精，干净，对，蛮干净的。因为光看背水桶还是干净的、所以说我打开看一下，刚刚开一下下而已就出去了。如果是热车，真的不能开哦，不会毁容哦。啊，这个有 ABS 的哦，哎、水箱在那，还蛮像的。好，这水大都要咱开的啦哈，啊，大嘞，还好这里湿湿的。哦，对哦，这就干，这变速箱嘞，对吧？这油底壳。OK 了，我们先看到，等一下请专业再看一下，看到是换垫片就好了。啊，传动走跑，无，对不对？我油换买，来矿库买一下啊。好像没有，哦，还好。地震呢？该破的就破了，破了。可是不会漏油啊？漏吗？没有啊，没有啊。你忘记了那个车是加空气的。传动轴，哦，传动道没有。嗯。哦，我漏换嘛，应该是还好。对，好，不会动。要看起来很专业。哎、这边还好嘞，还没破。我这边。对，还是好的，环城道还是好的。哇，那环城啊，你把它用歪了。我这以后我量给我们破去。其实为什么说轮胎久了要换掉？你看哦，哇，你比来你看，哇这样，这一桩，哇，有啊，这五安呢，哇，这东西几桩，因为橡胶有一个寿命啊，所以鲁夫当上海贼王应该没多久死了。你看橡胶它也是有寿命的，好吧，差不多了。那要不要请专业来就？好啊，换你看一下。油底壳要不要？有啊，这个是油底壳。那这个如果要处理要怎么处理？啊，这块要。
螺丝甲偷链甲拔落来，啊，刚好换掉都甲粘起哩。啊，换垫片，正常来讲是这样哦、喔。这个之前有换过垫片，换垫片还蛮新的。做不完两年，我螺丝做个两年了嘛。有的地方是锁紧，有的地方是松的。嘿，这个真正不锁完的。有的地方压比较紧，有的地方比较松。对，这个只有垫片而已。啊，这个有打胶吗？也可以直接打胶，不用垫片，会比较好，比较不会漏。好，这台车前面漏油，然后外观不美，就这样。我记得探上开回来，我在后面有拍到你，你还这样死着呢，开到快睡着了。对，对不对？你还想起来没？有想起来，我想起来，想起来了哈。那、你是开哪一台？我记得我开 Toyota 出吧。不是不是不是，不是啊，是 BMW 吧。是吗？好了，那再来嘞，跟你下标，接标车我就开始修理。收成过程其实有点久了哦，那时候搞不好影片出来会比较漂亮一点，因为时间会过比较久，北部太阳比较大了，晒一下就变成这样。啊，下标一样，我们再详谈，你看怎么做。那这些税金应该不重吧？税金一整年度11920 1.8的啦，1.8，对，1.8的税金就比较省了，对啊，这些其实大家都可以接受的啦。阿迪只要2000的有很少，因为大家会换 Camry 的，对啊。好了，那就等你下标了。好，就等你下标啊！喜欢记得帮我订阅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，好啊，接标我们就可以做了，拜拜。A部屋、モバイル周辺機器のトップブランド、金爸爸，首款打开 LINE 零秒开机台。这个其实我们都试驾过了，然后我们刚好又开出来。啊，这个车我们就是很简单，我们就现况交车啦。啊，外表就是比较丑。如果你真的要花这个钱去把它准备，当然是可以，可是额外可能会多一个费用啊。我就觉得做公益嘛，就是回去就是先开就好了，就像那个手牌都是有一样，他回去他什么都不要，他就是练习就好了。他只要他老婆会开，这个钱他就觉得值得。假设好了，以前我要去插撞好了，哦，我等一下跟我弄电话听到都免赔，你弄别人家还不给别人。对，这个比较麻烦，因为自己的假设你外表很丑，你再不小心去插撞到，你不太会心疼。刚学一定会啊，难免的、啊、小碰撞，我觉得都是难免的。我以前在学走路，我就跌倒了、啊，我还是走啊。每个人走路都会跌倒，如果你是妈宝啊，你跌倒不要走路啊，你这一辈子都不会走路了。哦，对啊，对，这个可能要自己 DIY 一下。这个这样，两边都坏。对啊，这个要自己 DIY 一下，拍一下。大家等会员了，等会员了，怎么处理？就用我的手指。哎、欸，你就亮了嘞，你刺刺的嘞，会刺啊，真的、啊，这是刺刺的，不是那种凉风哎，真的真的真的，我这头套，哦，那就这台我就等你，等上架吧，上架，好、哦，就等你来，对，选购，啊，这是没有气囊的，它只有 ABS 而已，哦，这个很基本，看起来还 OK 啦，所以这次就没有要，这充电啊，它也没有那种，它跟它光滑而已，可是它没有那种，哇，就刚才。连体一种滑，它没有滑动，对，还蛮紧实的。嗯，对，真的紧实，紧实啊！好，这个用语对了哈。是。要下雨了，下雨。好，不过今天全台都雨，我觉得到这边来要下雨。这样好了，新竹要下雨。等下跳咖啡。对啊，对啊，对啊。有，我知道有。啊，你有啊？对啊，才没有啊，脚上输赢了。只要地是湿的、嗯，有毛毛雨就算你赢；如、果地是干的，没有雨就是我赢。我怎么觉得你命比较大？能不能交换啊？不要不要，好像不要，好像不要、啊，都已经堵了。我们台北下雨了。哦，真的吗？对啊，还蛮大的。嗯，新竹是哪样？耶，打雷了！他这里快赢了。我快赢。我们打赌说，如果有下雨，他就赢了；没有下雨，就我赢。好啊。哎，直接问你，有没有下雨？没有啊，我赢了啊，要 game 嘛。